Hello，我是建绍老师。这个章节我们继续介绍图层工具，变更为目前的图层。好，这个指令啊，主要目的是把选到的物件啊切换成为叫目前图层。比如说，我们这几个物件选到之后，我希望换成目前层，可是刚目前层我选到之后看不见，因为选到物件的时候，这里呈现的是物件的图层。什么都没有选取的时候，这里看到是目前图层，所以当我们选完之后，就会发现，刚刚的目前图层我已经忘记了。好，那这个时候没关系，我们可以透过这个指令来做，变回目前图层。所以我们在不改变目前图层啊，编号看得见的时候，我们来选择物件，选到这两个物件，选完之后按 Enter 键 ，Cat 就会把这两个物件呢切换成目前的图层。那如果这个都是墙壁的话，那我们可以把目前的图层先切换到墙这里来，然后再透过这个指令全部框起来。好 ，Enter 之后，它就切换到墙。好，当然呢，工具都是一种方式，所以怎么活用的话，那就看实际上图面需求。好，再来我们来看一下另外一个指令，将物件复制到新的图层。举个例子来说，假设我们要把这个门复制出来，那我们原本的做法可能是把这个门先手动复制。好，复制完，这个选到了，按着 Shift 给移除掉。好，复制到外面。那我希望它是换到其他图层，我们可以选到之后啊，去更换。当然这是一个做法，都没有错。那另外一个做法，我们可以在复制的过程中顺便啊切换图层，复制将物件复制到新的图层。好，我们同样的情况。先选要复制的物件，还是选到这个物件？好，按着 Shift 把这个线段移除掉。选完之后 Enter 键啊，这个时候 Cat 会让我们先切换图层，所以选取目标的物件，那我就选到墙，我希望它变成墙。点到之后，这个时候基准点呢，我还是一样回来抓这里。被复制出来的物件呢，它就会把我们顺便把这些物件换到我们刚刚指定的一个图层上。好，再来一次咯。所以这个指令等于复制之后，加上切换图层的动作嘛。好，选到它，假设我们要把这个电脑复制出来，选到之后按 Enter 键，那目标图层是谁？目标图层我来选择这个电话好了。选到之后，再选择一个基准点。现在变颜色是因为复制物件现在重叠在这里，所以当我们物件移走的时候，等一下这个就会还原回原本该有的物件嘛。好，复制出来之后，这个当然啊不改变原本的物件，那这个物件呢的图层是我们复制的过程中就顺便指定的一个图层。好，这个指令我们称为叫做将物件复制到新图层。那这些图层工具的话，当然啊，或许有一些指令我们可能不见得觉得说用的那么方便。那这些工具都是提供各位啊在使用图层过程中更方便的一些指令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所有的按钮。就只有这个指令我们还没有介绍，这个指令啊会跟图纸空间出图有关系，因为要牵到视父，所以除了这个指令我们没有介绍到之外，那其他的图层工具都有分享使用的技巧给各位。好，这个章节我们还是继续介绍的图层工具。